原标题：在中国军队中，这三种军人永远不会退役。第二种，找遍全军不到100人。我们知道，在中国，国家为了维持兵力的稳定，每年都会招收新兵入伍，因为每年都会有老兵退伍。军人服役年限最低是2年，但是很多老兵不想退役，想要一直在部队待下去，把军队视为是自己的家。但是我们知道，条件不允许，每个人会因为条件的不同，服兵役的年限也不同。即便是一些普通士兵在转为士官之后，能继续在部队待上一段时间，但是时间一到，依然会退役。那么很多人也许就有这样的疑问了，在中国，有不退役的士兵吗？答案是存在的。通常来说，在军队里，这三种军人可以永久服役，只要自己不退役，没有人或者规定会要求他们退役。第一种就是军队里面的高级将领，即使他们离开部队也叫退休，而不叫退役。要知道，能当上军队将领的，一定是部队不可多得的人才，要么有着过人的军事才能，有着过人的胆识和勇气。部队培养一名高级将领又谈何容易，所以他们基本上是不会退役的。即使退休了的高级将领，他们离开部队时依然会留下一句承诺，若有战，召必毁。那么还有另外一种也不会退役的军人是哪些呢？相信很多人都听说过一级军士长这个概念。没错，一级军士长在部队里面也是可以终生服役的。在部队里面，如果你是一级军士长的话，那绝对称得上是熊猫血，因为全军是一级军士长的人数不超过100人。我国有240多万军人，而一级军士长的人数不足100人，可见有多么的稀少和珍贵。当然，想要成为一级军士长又谈何容易，他们的职位虽然不高，但是就算师长和军长见到了，他们也会主动敬礼，因为很多高级将领都是这些一级军士长带出来的兵。那么第三种不会退役的军人是哪种呢？专家表示，在部队往往都会有一些高技术人才，比如计算机高手、炮兵人才等等，像这些专业技术人才是不会退役的，而且军龄越长越吃香，因为经验和技术越丰富。其实专业技术人才不仅仅在部队里面非常稀缺，即使是社会车也是不可多得的，所以他们在部队里面服役，部队怎么可能会轻易放他们走，把他们当作宝贝一样养起来还巴不得呢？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